下来也是天籁银社，我们邀请到了蔡九义先生，为我们进行个人吟唱唐朝李白的《将进酒》，掌声欢迎！各位师长，大家好，我是昆来二社的社员蔡九义。我即马来为注意师长，因为咱中昼食饭吼，也无开一盒，也无安尼送一杯仔酒，所以我即马来开一案千几年的烧酒，来甲大家分享吼，祝将进酒作者离别。滚滚边风和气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，奔流海，滚天高东平平，比别花调如千丝莫成双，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前我在必有用，前冰山尽欢又来，英雄在牛车为路会是阴山别来，尽不知但求仙穷尽酒，百莫平。滚可以飘，千滚为我偏离天。中国转弱不叫非，但愿中水不关心，古来先天该结果，有因家留遗，定当先是烟定路途，就是千丝万缕。自今何为言消减，应是多处对君酒，莫花马千鬓丢，何以将出还美酒？不分冬夏万多秋。谢谢。谢谢您，这个蔡九义先生，大家真的都有点微醺了啊。好。